精挑细选，精准烹饪，食材背后隐藏着什么样的美食密码？出面好多蝦咧，唔炆蝦腸嘅。潮汕人为何偏偏对生腌情有独钟？用心吃好每一顿饭，老广的味道精。饮食之道，存乎一心。精挑细选，精准烹饪。这种貌似平淡的实则背后，是老广识得精者深入骨髓的追求。他们化身科学家，随天气时节环境的变化，在物种万千的大自然中寻找最佳配方，在无穷尽的搭配实验里破译隐藏的美食密码。撬开蚝壳，轻轻吮吸，舌头触及到柔软多汁的蚝肉，嗖的一下，丰富肥美的蚝肉进入口腔，绵密的宛如一个法式深吻。美国厨师安东尼·博尔顿的这段话被蚝粉们深深的认同。吃到蚝就像亲吻大海那种感觉，把整个海洋吞下去，哇，太棒了！蚝爷陈汉宗用15年时间对蚝进行精细研究，将原本吃法单一的食材发挥到了极致。东方人和西方人都爱蚝，然而在如何吃好这个问题上，却有着极大的差异。中国人看重味道，讲究佐料的调和。蚝爷研究出的蚝门9式中，最受欢迎的是秘境金蚝王，精选6岁大蚝王，让特制的卤水一点一点进入蚝，再配上特调的酱汁，金蚝的鲜、香、甘、甜层层进出，回味无穷。一道金银蒜石钵蚝王，蒜香四溢，入口难忘。油焗生蚝，放入青椒、洋葱，用热油把蚝烫熟，保留了蚝的肥美。西方人吃蚝简单明了，喜欢生吃。有人不喜欢这股生腥味儿，而好这口的，恰恰是被它那种大海的味道深深吸引。我从小就在海边长大，一闻到海的味道，感受到大海的自由宽广。其实海风海水，在某些人闻到吸到是咸味，但是我闻到了吸到了是香味。汕尾红海湾是蚝爷的家乡，蚝对海水质量颇有追求，水质优良，水温盐度适中，还要有丰富的海洋藻类和微生物，它才买账。幼苗期的蚝被蚝民安顿在咸淡水交界处，等生长稳定了，才被放到蚝排里调养。每年农历9月到来年3月，正是蚝最肥美的时候。这个抽秧了，可以先烤了哈。哇，这个非常肥美，哇！蚝是靠海水来维持生命的，一打开以后会吐很多水。其实在我们家乡呢，我们都是叫水菜。我们这里这个海液是非常的干净，我呢小的时候都是会来生吃，现在照样可以打开就可以吃了。生蚝捕捞上来之后，有的经过简单处理，新鲜滑入口中；有的则被用来生晒，靠的是干爽的北风和柔和的阳光。蚝爷的生晒蚝分2种，
一种是风干金蚝，风吹10几个小时，变成淡黄色，它失去了一部分水分，却最好的保留了海水的芬芳。我们会挑这个规格会更大一点，就我们是拿来做蜜沁蚝，吃起来外面比较软滑，就是有蚝的香味，里面比较甜和脆。另一种是足足晒了10几天的足干金蚝，乳白色的生蚝慢慢渐变为赤金色、紫红色，最后转成紫金色。金蚝周身包裹了一层薄薄的油分，肉质细密坚韧，干香而有弹性，是阳光赐予的金子。实际上这个叫金蚝，是生晒的，生晒要晒到完全干。重量才剩下2层，蚝丝是用水煮过，再去晒干，它是熟的了，它的蚝油已经流失掉了，就是因为煮了那个蚝那个水来慢慢收干，精致以后添加一些其他东西，才变为蚝油。这个金黄色的，它就把这个所有的蚝油的香味就浓缩在一起。鲜蚝、风干蚝、足干蚝，在豪爷的手里都得到了各自完美的呈现。煎、焖、炒、蒸、煮、浸，豪爷把各种形态下的蚝运用到出神入化，完全颠覆了人们对于吃蚝这件事的认识。而豪爷对美味的这种极致追求，源于童年时代食物的匮乏。放点五花肉下去，加一点点油，这炒一炒啊，不能那什么。很香啊！放姜下去。啊，有没有想起你小时候那种味道？小时候太穷了，我呢是8兄弟姐妹啊，吃都没得吃饱。妈妈呢腌一点咸蚝仔啊，来送稀饭，最好的记忆了。对。好，太好吃了。是不是是妈妈的味道？对呀，就是我妈妈太棒了，做这个，那时候就培养我现在就这么喜欢吃蚝的人的这个口味。并不富裕的家境，再加上潮汕人本就有着种地如绣花的精细，造就了豪爷性格中的细致严苛，还有近乎执拗的执着。这份执着让他对蚝爱得深沉而痴迷。我们走了15年，其实我们现在已经超过100种吃法，逐步从简单的吃法做到极致，做到精品。但是我探索发现，里面有太多奥妙的东西，我会把这个过程还会一直研究下去，还会不断提升。梅姐在香港亚洲電視做了10幾年美食節目，嘗盡了世間美味。呢隻貓點樣啊？咁我其實咧就喺廣州出世嘅，咁啊成長喺西關，咁然之後就去咗香港發展啦。而家呢幾年咧就翻嚟廣州，咁啊開間鋪頭仔，一間小店做點心專門店。地道老廣們精緻的一天，幾乎都是從點心開始的。豫中香茶，2件點心，悠哉嘆個早茶，正是老廣們食不厭精的最佳寫照。嗰個點心，廣東點心嚟講係一個小食嚟嘅，攝一攝肚，咁所以佢點心要求係1口過，1盅2件，即係可能1籠點心蝦架，蝦架要2隻蝦，少少肥豬肉有啲筍就為之合格。咁但係而家啲人就做到好大隻，咩蝦餃王咁，其實就唔合格嘅。我係做翻好細緻、好精緻。梅姐想做出自己小時候吃過的廣州味道，
特意从香港请来了他认可的老师傅石锦红。石师傅做了30多年点心，以前是丽苑的点心总厨，有非常扎实传统的手艺。叉烧包被称为粤式点心界4大天王之母，最常见也最考师傅的功力。我哋個叉燒就係自己買新鮮嘅豬肉翻嚟，咁然之後就自己燒製，自己醃製，醃45分鐘，然之後就喺個烘爐度烘45分鐘，冇任何色素，冇任何嘢，自己燒製做叉燒。好多師傅做出嚟可能個叉燒包係乾巴巴嘅。但係我嘅要求就係個叉燒包做出嚟，你一搣開食嗰陣時間，就係有汁流出嚟嘅，嗰個就係個重點啦。客人哇食到咁嘅叉燒包，你會覺得點咧？食落去仲係流汁嘅叉燒包，嗰個就係靈魂啦。今日蒸嗰啲叉燒包得唔得 ？OK， 嗱個樣都好靚啊，個樣係咪？爆口啦，識笑啦，係啦，識笑啦。有少少見到爆口。咁我哋做嗰個效果咧，就一定要咁嘅效果，同埋摸落去好軟熟嘅。係。啊，咁令到客人咧搣出嚟食嗰口感係非常之靚嘅。好的叉燒包包型要鬆，大肚爆口，微微露馅兒，面皮香軟不粘牙，餡料的肥瘦要搭配適宜。石師傅花了3個月，才做出自己滿意的有靈魂的叉燒包。點心之王蝦餃，以細褶捏成扇狀，手工活過硬的師傅，一隻蝦餃上捏的褶子要不少於12道。餃子皮講究皮色白且薄，呈半透明狀，略略透出點蝦色。而蝦的品種、新鮮程度則直接決定了蝦餃的口感。所以我喺選材方面，我揀係最好嘅。我唔怕貴，我要靚，要真，要原味。咁所以啲點心出嚟個味道就會與眾不同。为了寻找最好、最新鲜的虾仁儿，梅姐找遍了广州的市场，都不满意。这时，她想起了多年前回老家台山做节目的时候，有位林先生是当地土生土长的渔民。早晨，今日水漲定水退啊？水漲啊？咁啊點樣出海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嗰個浮機。會唔會跌㗎？會，你踎低嘛？踎低扶嗰啲繩得㗎。啊，你扶嗰啲繩講先。啊，嗰啲繩你踎低。啊，邊個發明啊？呢個咁叻嘅呢個？啊！把网下到海里，关掉马达，渔民们开始了今天的耐心守候。平日里在漫无边际的大海上随波逐流，是件颇为枯燥的事情。好在今天有老朋友可以叙叙旧。我哋好耐冇見咯喎。係啦，都有6年幾吧啦。6年幾㗎啦？嗰時你嗰間屋起好未㗎？未。仲有啲咩古舊嘅人喺度啊？你飛髮嗰個伯伯仲喺邊度啊？喺度，依家佢80幾咯。80幾歲啊？仲剪唔剪到髮啊？啊？依家剪唔到啦，佢眼毛。哦，咁啊冇剪㗎咯喎。有剪㗎嘛。2個小時後，漁民們開始起網。林大哥的船今天上水量很少，只有一些小魚小蝦。習慣了跟時間賽跑的漁民，下了船，在沙灘上就開始進行買賣。
卖剩的鱼虾，当地渔民喜欢晒成鱼干、虾干，而如果要包成虾仁，就得把新鲜的虾先冰上一会儿，才好下手。咁啊，林生點解台山嘅海蝦係最靚啊？應該係嗰啲水嘅鹹度啊嘛，嘅啱啊嘛。咁呢邊個鹹度係？我哋嗰度嘅鹹度，啲台山嘅鹹度呢都係16啊、17、18咁咯。剝蝦人有咩技巧啊？首先都剝個頭先，係剝咗頭，跟住後邊一擠咧就得㗎啦。係啦，一擠就得啦嘛，擠嘅嘛。嗱，因為出邊咧做啲蝦餃都係用啲冰鮮蝦同埋用啲養嘅蝦啦嚇。1蚊條蝦腸你睇下，哇，靚喺邊度咧？蝦腸係透明嘅。最開心咧揾到自己一路以嚟想揾嘅嘢，終於揾到啦。跋山涉水，众里寻他，只为找到那一味最完美的食材，与懂它的人分享。黄丽梅觉得，这就是自己人生中最大的快樂。嗰啲咩名牌啊、手袋、衫褲乜都唔重要，美食係對我好重要。我心開間鋪唔係話揾住揾錢，佢能夠一下同你分享到啲食物，講你好食，知道你用心。呢個係我做嘅最大收穫。一只小小的蝦餃，濃縮的卻是食材與手藝高到極致的精華。粵式點心用小詮釋了廣東人對吃得精的執着追求。小而精不易，大要做到精，其實更難。廚房其實係好奇妙一件事嚟。每個人自細到大，你一見到廚房，你去參加工作嘅時候咧，你喺嗰個廚房裏邊咧，點解突然間覺得哇個廚房好似好大啊，覺得好規模啊，即係好似好多人一齊做嘢咁樣。中山小榄，麦广帆的故乡，一个小镇，却有着最传统、最地道的广东美食。这里的人们似乎与生俱来就有着一种对食物的挑剔讲究。我記得好好味嘅一樣嘢就係嗰個燒鴨。你買2蚊燒鴨，佢會斬好，用啲荷葉幫你包好俾你。當你攞翻屋企，你打開嘅時候咧，嗰啲燒鴨咧仲係熱嘅，佢嗰種溫度咧，將荷葉嘅香味咧一齊帶出嚟。麦广帆食物中最重要的元素是它的记忆，儿时见到的老广们对食不厌精的追求，那些挥之不去的童年味道，都化作了如今創作美食的靈感。廣東人對食嗰種追求咧係唔一樣喺度，會覺得好精緻啊咁樣。在麥廣帆的眼中，精緻並不等同於複雜。如果有了最好的食材，廚師要做的是用恰當的方式把這些食材本身的特性表現出來。麥廣帆的廚藝傳承自他不同階段的幾位師傅，而對他影響最大的，無疑是鮑魚大王楊冠一。跟着師傅耳濡目染之下，麥廣帆也開始對鮑魚有了深入的研究。如果嗰啲5、6頭鮑魚冇人食賣唔去，我留翻俾阿女做嫁妝。我話我哋廣東人嗰啲傳統習慣咧，都會有啲乾貨海味做嫁妝。乾鮑屬於收藏越久越金貴的食材，存放了幾年之後，鮑身會起白色的霜狀物質，這不是發霉，而是鹽分滲出表面。乾鮑的大小以每司馬斤的頭數多少計算，頭數越少，鮑魚就越大隻，價格也越貴。
最大嘅鮑魚，我而家都係見過2頭鮑魚，就係響師傅嗰度。我自己收藏嘅3頭咧都唔多，即係都係得10隻8隻，因為好難遇到有啲叫3頭鮑魚咁大隻。好似我準備煮個晚飯俾我啲仔女食，因為佢哋準備出翻去讀書咧，我都攞咗3隻3頭出嚟煲俾佢哋食。好食材不能浪費，那究竟麥廣帆做好乾鮑的秘訣在哪兒呢？其實做鮑魚咧都係幾難嘅，好細心、好小心，即係要處理最起碼3到4天為之完成。即係從買乾鮑魚翻嚟，我哋再攞去泡水，泡1日水，再準備材料煲。煲嘅時間係2日，煲嘅過程裏邊你要加雞湯落去。這煲鮑魚用的湯底，用料精挑細選，大有講究。瘦肉同雞咧，我哋個比例咧係要好準，即係大家差唔多5:5咁樣。所以咧輕輕會帶少少，我哋叫做腩排咧，會帶少少肥，即係有少少肥，即係一定有啲油性喺度。我哋認為鮑魚係呢個唔食齋嘅，佢係食青苔大嘅，所以佢對油分嘅吸收咧，佢就係需要。跟師傅阿姨相比，麥廣帆做的鮑魚更加清淡清爽，更適合珠三角人們的口味。夠唔夠腍啊？夠。幾同心嗬？係。好肥美啊！睇到。自己攞汁啊，睇佢。唔使俾咁多喎。我哋食多啲嘅。好食啊！真唔真？真係真嘅。細佬話好食就好食啦。阿女食呢啲溏心鮑魚咧，知唔知咩叫溏心鮑魚啊？就係有彈性，切落去又夠腍。溏心是指乾鮑中心黏黏軟軟、半凝結狀的部分，入口時有軟糖心般的口感，甚至還略帶有粘牙的感覺。溏心乾鮑將鮑魚的口感發揮到頂峰。阿仔啊，你食多啲啊，過嚟翻美國啊！為即將遠行的兒女準備一席家宴，麥廣帆精心烹飪每一道菜，只為讓家人吃到最美的家的味道。啱啱好喎。而在潮汕地區，說到家宴，很多人去汕頭的目的只有一個，就是想在張新民的潮菜研究會吃一頓正宗的潮汕家宴。全國各路美食達人這幾年都快把張家的門檻踏破了。好客的張新民不得不把家宴升級，挪到了他牽頭搞起來的潮菜研究會。後天中午，他要宴請幾位老朋友。先高興啊，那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牛田洋是汕頭西邊的一片濕地，韓江、榕江在這裡交匯出海，給了蟹農們得天獨厚的養蟹福地。哎，你好。好，我們出去撈蟹吧。好。張新民今天親自下蟹池挑蟹，可這蟹究竟是怎麼個捉法呢？哇，這個蠻大的啊！整那幾個隻？我哋而家落班個硬拎可以個隻啊？六。接再做隻菜，應該接嚟。我家接嚟。家給接嚟。看它這個屁股啊，現在
抓到的这一种叫膏蟹，你看什么？它这个屁股一看哈，非常圆满，里面都是膏了。这种母蟹受精了，它会产卵，里面都是红膏。这种是蟹里面属于最好、最贵的那一种。其实张新民并没有做过一天厨师，而是一位记者。因为开设了潮汕文化的专栏，才逐渐从美食爱好者变成了美食家。民以食为天，我叫张新民嘛，跟人民是一样的民。真的是为了这个吃而生的。张新民对吃的研究到了痴狂的地步，10几年间，他遍寻食材的源头，了解各地的物产，发掘失传的菜谱。没有学过厨艺的他，遇到吃的不满意的，只有自己亲自动手。我是精细中的精细，就是要特别讲究。呢個抽到背嘅，可以啊。张新民的讲究，从食材开始。我这个是已经受精母蟹，是怀孕了，你看这么，快生了。这个是处女蟹，还没交配的。你这个是大公蟹，大公蟹，这个已经当祖宗了。这个我们叫粉公，就是还没谈恋爱的男青年。对，男青年。张老师，你觉得你手上这两个，你喜欢吃哪一个？哇，你要看怎么做。如果做花椒焗的，我就用这个，因为这个是烟仔蟹嘛，这个处女蟹，我们就拿来蒸的。就是不同的蟹，我们就有不同的做法，不一样的。等等，今天张老师，你最想做的，准备做什么蟹？我就用这个啦，这个要拿来腌，就用这个。我们今天就把各种品种都带回去。好。蟹拿回来，先清洗。力求完美的张新民革新了洗蟹的方法，把蟹浸泡在饱和的盐水中，再注入臭氧来杀菌。腌料同样讲究，以酱油作为主料，搭配大蒜、辣椒、香菜头、花椒等等。酒也要下一些，用的是价值不菲的丹麦威士忌。勺子不停地搅动碗里的腌料，在这股浓香的刺激下，从舌尖到整个口腔的味蕾都活跃起来了。啊，太香了！腌料的香味，混合的花椒的、大蒜的、跟酒的、酱油的，已经调和在一起了。潮汕人精通18般烹调手艺，却对生腌情有独钟。有人把生腌叫做毒药，一旦中毒会无法自拔。把蟹腌好，张新民又开始张罗另一道花费功夫的主菜——爆汁焗花椒。花椒就是鱼肚，是各类鱼票的干制品，也是一种非常昂贵的食材。不过在潮汕，全民吃花椒，并不是想象中奢侈的事情，去市场转转就明白了。哇，好美啊！你好美啊！乌妹的店是老广门常光顾的南北行，各种海货铺张开来，有一股浓烈的海腥味儿。哦。这就烧餐啊，这就最好，最好哇！琳琅满目的鱼胶，产自全球各个海域不同的鱼。知道中国人爱吃这些奇怪的东西，远在南美的渔船捕到巨大的海鱼，也会剖出鱼肚晒干，不远万里运到中国南方。其实张新民家里也藏了不少的好货。
这个是我藏东西的一个屋子，里面有很多东西，但是最好的还是藏在这个床底下。这个就是那些大花椒了，这个拿出来了。这些都是我多年慢慢收藏起来的，看到好东西就想收藏，是因为这种花椒是可遇不可求的，这么大。这个名江经验就是10斤鱼最多就出1、2胶，那如果这个鱼胶是1斤，那条鱼肯定是100斤以上的。鱼胶分公母，公肚的纹路与母的不同，口感也更好。鱼胶还分新旧，有的老胶藏了几十年、上百年，弥足珍贵。最大的这个以前是1斤4，现在也是1斤3两多，少了。胶会这样，就是放久了、成年了，它就变得金黄，药效更好、更好吃，但是那个重量就会减少。这一片又黄又硬的鱼肚，真的能成为一碟美味吗？好的花椒一定要水花，水花是什么意思？泡在水里，慢慢的恢复到原来从鱼身上取下来那个状态。其实，在许多老广的菜谱中，最重要的功夫都花在烹饪之前，因为提前处理好了腌蟹和花椒，开席前的厨房有条不紊。发好的花椒后切，然后放入爆汁里煮上半个小时入味儿，再配上一点黄芥末，就可以上桌了。发过24小时的鱼胶，又软又糯，浸透了爆汁的浓香，能清晰地感觉到那香软而粘牙的胶质在口腔中融化的过程。以前呢，我们家里也有冻鱼胶，它很腥，加上这些调味没腥味，口感有弹性。这边在热闹地吃着，后厨切蟹师傅已经在案板上忙碌起来了。腌蟹已经提前从冰箱里面拿出来，自然解冻，到略带冰渣的那一刻，正是切蟹的最佳时机。生腌蟹似乎才是这一只高满之风的牛田洋巨源青蟹最好的归宿。蟹子酱啊，像我小的时候，这种膏蟹，它是腌在这个盐堆里面的，咸到没办法做，没办法做好。一个搅就可以一碗稀饭。对，你看现在多大了？所以问一个问题，蟹是怎么死的？它是咸死的。咸死的。张新民的潮汕味道遵循了最传统的精细潮菜烹饪法，而在广州，有这样一群年轻人，热爱传统，却也敞開胸懷，擁抱新世界。係，沖跌咗落嚟膠，整翻少少。係啦，得啦，你就得㗎啦。張張無忌，美食攝影師。廣州很多餐廳的美食照片，都出自他的手筆。哇！喂，正啊！呢啲啱啱好，啲光啱啱好。嗰條魚嘅狀態已經唔好啦。無忌是個典型的白羊男，對工作充滿熱情，覺得最有趣的事情莫過於挑戰和征服。張張無忌的意思就是，我想每一張照片
都可以肆无忌惮的去拍摄。吴忌最喜欢的摄影师是著名的战地记者罗伯特·卡帕。他有个名言就是说，如果你拍得不够好，是因为你靠得不够近。所以我经常有一句话就是说，如果你拍得不够好，是因为你吃得不够多。曾经一度，吴忌边拍边吃，毫无节制，以致体重不知不觉增了30斤。好在他意识到，便立刻悬崖勒马，改为浅尝辄止。倒不是全为了身材，而是怕吃得太多，丧失了对食物的欲望，就拍不出让人充满食欲的照片。哇！天氣咁凍啊，食啲羊肉好啊！哥佬，嚟，今日好肥喎，睇下先，係啦，依嚿係啦，呢嚿唔錯，哇！要3斤啦，3斤先啦。拍摄结束，吴忌与搭档醉街照例要找个地方吃上一顿。在飘雨的冬夜，到街边的大排档来一包炭炉羊腩，放鬆又暖胃。我食高佬啊好多年啦，佢咧係流動嘅，每一年咧可能喺唔同嘅地方出現，而且咧每一年咧係天氣冷嗰時候先開始做，一做幾個月嘅啫。咁其他時間啦，高佬就翻鄉下噶啦，唔做噶啦。年咧高佬就會打電話俾我，啊無記你喺邊度啊？我哋開始做咯喎，咁我哋就會過嚟高佬度去跟住去食羊腩啦。我哋轉戰咗差唔多半個廣州城噶啦，去呢個羊腩煲。整好葉絲喺度，好香。吴忌与生俱来有着一种对美食的敏感，而做了美食摄影师之后，他对食物有了更深入的好奇心，想研究它们为什么好吃，怎么做，哪个部位，什么時候吃才最好吃。哇！你真係得喎，你真係食完一餐又一餐，接住嚟嘅喎，你真係果然是個吃貨喎。Sorry， 我唔係吃貨，知唔知啊？我哋廣州人係唔會講吃呢個字嘅，廣州人食嘢嘅係講食嘅，食咧係人字下邊一個良，我哋人咧就要食好嘢，我哋要食得好同埋食得精。嗱呢一啲羊腩咧就精啦，你睇呢個羊腩正，嚿肉又肥。吃炭炉羊腩煲没有别的诀窍，只有一条，要耐得住性子。通常来说，羊肉下到煲里，还需要再在炭火上继续煲上40分钟，才能达到最美妙的口感。这时的羊腩被焖制的绵软适口，非常入味儿。与羊腩堪称绝配的有几样食材：一是大蒜，用酱料爆炒过，与羊腩同焖，等到蒜白吸饱了羊腩汁，那口感简直可以用超脱2字来形容。另一样是炸枝竹，在煲里的时间不宜太久，最好是整体已经绵软，但表面上还保留着一丝脆脆的口感。再有一样就是生面，羊腩煲吃到最后下一个面，捞够了羊腩汁，堪称冬日里的人间美味。呢個地方反差就太大啦，即係呢度等佢柔和啲，靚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睇落去好食。你放咁大，我哋先流口水。我一直夢想，我有一個這樣的地方，在餐桌旁邊就是一個廚房，廚房做出來的菜第一時間放在餐桌上面，那時候它的狀態是最好的，我迅速的把它拍攝下來，然後把它迅速的解決掉，所以就有了踢館。踢馆是吴忌和醉街为自己、为美食、为志同道合的朋友们造出来的一个梦想厨房。今晚，他们要在这里打造一个平安夜大餐。吴忌的另一搭档 Chris 很小就去了巴黎，在那儿学习了厨艺。今晚的大餐由他主理。嚟，整翻個法式下午茶先。有班朋友要過嚟食飯。哦，咁啊，一齊買餸咯。呢個好啦，塔斯馬尼亞紅燒肉。
与老一辈的广州人相比，吴忌和 Chris 更加开放，他们非常乐意接受地球村为烹饪带来的各种便利，挑选食材的視野更加開闊而國際化。法餐啦，食得多啦，我哋食中餐，你整中餐係啦，係啦。等我諗下先嚇。美國頂級5分，我年頭咧去咗澳洲啦，就拎咗個塔斯曼尼亞拎啲薰衣草翻嚟，咁我就整一個薰衣草紅燒肉俾你試下。紅燒肉，中國紅燒肉，但係用澳洲塔斯馬尼亞嘅薰衣草。應該係中西結合啦。法餐嘅元素梗係有啦，因為我會可能用紅酒啦、黑醋啦落去整。放心美國肉，澳洲塔斯馬尼亞，然之後法國元素係啦，中餐做法。好正，係啦。喂，我哋翻嚟啦！大家望住。對於吳忌、醉街和 Chris 來說，走進廚房早已超越了工作2字，而是成為了天底下最能讓他們產生幸福與滿足感的事情。男人與美味。此時有了一種讓人怦然心動的微妙的關聯，這種氣場也吸引着越來越多愛美食的朋友聚在了他們的身邊。我唔中意你啦，呢時刻已經唔中意。海啊，俾一杯白葡萄酒我一晚，氣泡酒我都得嘅。係，嗱呢個有炒米啊嗱。Merry Christmas！ 曲終人散，吳忌還要趕回家去，2個孩子在盼着爸爸回家。肚唔肚餓啊？想唔想食嘢啊？嚇！我今日整花甲俾你食啊，好嘛？好啊！識唱歌嘅花甲喎。好。對於孩子們來說，2015年平安夜裡，爸爸用野餐爐烹煮的這一鍋會唱歌的花甲，必定會成為日後記憶中爸爸的味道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咧，好鮮甜啊！善待食材，把每種味道發揮得淋漓盡致，精打細算，簡單如一日3餐都能打理出入口難忘的滋味。正是這種日常的精緻，這種對食材的用心研究，對食物的達觀與尊重，才是老廣味道真正的靈魂與格調。在匠人的手裡，顽劣的食材如何變得溫順？薯粉呢，它有一個怪脾氣，真的太熟了，它就露餡了。傳統手法有何獨門秘籍，流傳100年，依然讓食客痴迷。巧手下最本質的美味，讓人留戀，讓傳統不息。歡迎收看下集《老廣的味道之造》。